最近，一则关于日本漫画预言今年7月大地震的消息在网络上疯传，引发了广泛关注和热议。据说，一部名为《我所看见的未来》的日本漫画，预测了今年7月日本将发生一场毁灭性的灾难。听起来像电影情节，对吧？今天，我们就用简单的大白话，带大家看清真相。大家好，我们是背包猪和小白。在这个视频中，我们收集多个日本地震预测机构、各地部门的最新数据，分析日本南海海槽大地震各方面。日本为什么经常发生地震？近年日本地震状况。南海海槽在哪里？南海海槽大地震的历史。为什么地震报告引发了日本国内外关注？万一南海海槽大地震发生，在最坏情况下，日本会受到什么影响？亚洲哪些地区又将受影响？大地震时，我们应该如何自救？透过本集，我们将全方位分析南海大地震的成因、组成与影响，思考如何更好地应对自然灾害的挑战。首先，我们需要明确的是，我所看见的未来是日本漫画家龙树亮的作品，记录了他的预知梦。其中最著名的预言之一是2011年3月11日的东日本大地震。这场地震伴随着巨大海啸与福岛核灾，造成了严重的伤亡与破坏。此外，漫画中还提到了2025年7月可能发生的大灾难。作者警告，这场灾难可能影响环太平洋西侧，包括冲绳、台湾、香港、菲律宾等地。他认为预知梦是一种警告，并希望人们能够提前准备，以减少灾难的冲击。为什么日本经常发生地震？作为一个位于环太平洋地震带上的国家，日本长期以来一直面临着地震的威胁。日本地处欧亚板块、太平洋板块和菲律宾海板块的交汇处，加上北海道上方的北美板块，地质构造复杂，地震频发。近日，日本地震再次成为全球关注的焦点，原因在于其频繁的地震活动。据日本地震部门统计，在2024年11月至2025年1月的3个月内，日本及其周边地区发生了61次5级或以上的地震。其中，日本境内发生的3次地震的强度达到5级或以上。该部门的持续观测，在过去的1年里，日本列岛因2024年能登半岛地震引起的地壳运动而承受压力。从北海道南部到东北地区，由于东北太平洋地震后的震后运动而产生变化。在房总半岛，从2024年2月开始地壳板块间缓慢滑动现象而产生变化。在九州，由于2024年8月的日向滩地震而产生变化。2024年12月，四国中部和西部地区以及2025年1月，东海地区和纪伊半岛北部地区发生了伴有滑动事件。在1年期间，四国、纪伊半岛检测到震动记录。根据日本气象厅的数据，近期日本多地发生了多次地震，震级从1级到6级不等，其中一些地震甚至引发了海啸预警。尽管日本在应对地震方面积累了丰富的经验，但每一次地震仍然给当地居民带来了巨大的心理压力和实际损失，让人们再次意识到地震对日本社会、经济和人民生活带来的深远影响。南海海槽在哪里？南海海槽位于日本南部海域，如同2块巨大的岩石，一块是托起日本列岛的欧亚板块，另一块是下方的菲律宾海板块。它们每年以几厘米的速度互相推挤，而南海海槽正是太平洋板块与菲律宾海板块的交界处的海底深沟，从静冈的骏河湾一路延伸至四国海域，长达700公里。想象一下，南海海槽就像是新干线的一条隐形轨道，但它不是在地面上，而是位于日本南方沿海的海底。
如果把新干线沿途的城市比作海槽上的关键地带，东京，这里象征着东海地震影响可能波及的范围。静冈县郡河湾是南海海槽的起点，这里曾经历强烈的地震震动和海啸的威胁。名古屋靠近伊势湾，连接三重、静冈地区，这些地区在过去的南海大地震中曾遭遇强烈震动与海啸。京都虽然距离海槽核心较远，但历史上也有受到南海海槽地震影响的记录。大阪进入关西地区，大阪湾沿岸可能受到震动与海啸影响。山通往四国的门户，南海海槽的南端靠近高知、德岛等地，这些地方通常是海啸的首当其冲区域。广岛虽远离震央，但这一地区的地震波和次生影响，比如交通中断，仍然可能波及。山口位于本州的西端，可能在海啸影响范围的边缘。福冈，九州的重点城市，虽与海槽核心区域有距离，但历史上也有受到远地地震影响的可能。这条巨大构造位于从静冈到四国，一直延伸至九州宫崎县日向滩，这里正是太平洋板块与菲律宾海板块交界的地震活跃区。当挤压的力量积蓄到极限，板块会猛然反弹，引发惊天动地的震动，可能引发大规模的海啸、地震和火山喷发，风险极高。翻开南海海槽历史，这条海槽像是一条地震的高速通道，如同沉睡的巨兽，每隔100年左右便会苏醒一次。历史上文献记录，南海海槽曾发生13次8级以上的大地震。日本最早记载的南海海槽地震在公元684年发生的白凤地震，引发大规模海啸。1707年的宝永地震吞噬了2万生命。地震后49天，富士山喷发，岩浆覆盖数十公里。1854年的安正地震掀起10层楼高的海啸。1944年昭和东南海地震和1946年的昭和南海地震都造成了严重的破坏和人员伤亡。科学家发现，下一次大震的周期已逼近临界点，距离上一场灾难已过去80年，能量在地下悄然。科学家预测，未来30年内，南海海槽再次发生大地震的概率高达80%，这对日本沿海地区的居民和基础设施构成了巨大挑战。我们正站在危险的门槛上。更令人不安的是，这场地震可能不是孤立的爆发。历史记载中，相邻的断层会接连断裂。1854年的安正地震，东海与南海地震仅隔32小时。1944年昭和东南海地震后，2年内又爆发了昭和南海地震。若未来多个断层同时崩塌，灾难将如多米诺骨牌般席卷整个太平洋沿岸。对地震多发国家，日本的地震活动一直是科学家们研究的重点。地震专家指出，日本位于环太平洋地震带上，这里是全球地震和火山活动最为频繁的区域之一。研究人员对南海海槽有明细划分，分为东海海槽、东南海海槽、南海海槽及日向滩4个区域。科学家们在各个地方持续监测地震活动，通过地震波数据、地壳形变监测等手段，试图更准确地观察地震的发生时间和强度。2025年1月13日晚上9点19分，位于九州宫崎县南部日向滩海发生 6.6 级地震，震源深度36公里。受此次地震影响，宫崎县宫崎港观测到23厘米海啸，高知县至鹿儿岛县等地也观测到海啸。日本气象厅于侦测到第一个地震波，约6秒后针对此地震发布了紧急地震警报，随后在10分钟后向高知县和宫崎县发布了海啸警报。日本气象厅晚上9点55分发布南海海槽地震紧急资讯，通知民众已开始调查此地震是否与南海海槽沿线发生的大地震有关。这次地震后，研究人员研究有观测点向东南方向移动了约5公分。此外，宫崎县南部海岸附近也观察到地壳上下运动，
其中有观测点下沉约2公分。除了地震期间的变形外，还观察到轻微的震后变形。日向滩地区是7级以上大地震频繁的地区之一。地震仪记录的最大地震位于在日向滩海北部，1968年里是 7.9 级的日向滩地震。研究人员指出，日向滩海南部每隔10至30年就会发生7级或以上的地震。海啸沉积物调查和海啸模拟表明，1662年日向滩海南部发生的地震是一次里氏 7.9 级的大地震，这些地震的震央关系尚不清楚。作为一个位于环太平洋地震带上的国家，日本一直以来都是地震的高发区。虽然南海海槽位于日本南部海域，发生地震时受影响的区域不只是沿海地方，也会波及内陆地区。让我们来回顾最近一次的地震状况。2025年4月8日晚上7点26分，日本气象厅发布，爱知县西部发生 4.6 级地震，震源深度40公里，没有引发海啸。爱知县观测到的最大地震强度为3级，震央位于爱知县的西部，包括丰田市、东海市、大府市、知多市、爱西市、三好市等多个地方。这次地震受影响不只是爱知全县，旁边的岐阜县、静冈县、三重县能感受震动，就连邻近但不相连的长野县、滋贺县、福井县、山梨县、京都府、富士五湖、大阪府、奈良县多个地方都能感受到2级或1级震动。最新一份的南海海槽大地震预测报告指出，假设海底2块巨大的板块，欧亚板块与菲律宾海板块同时断裂，震央位于静冈县郡河湾至4国之间，距离陆地约100公里的海域，震度7级的摇晃将持续3分钟。此时，海底地壳剧烈抬升，最高掀起34米高的巨浪，最快2至3分钟便扑向和歌山、静冈和高知沿岸地区。预计从神奈川县到鹿儿岛县的24个县将出现6级或以上的震度。此外，从关东地区到九州的大片地区域即将发生5级或以上的强烈震动。这不是科幻电影，而是日本政府基于科学模型推演的南海海槽大地震最坏情境：深夜的突袭、密集的沿海人口、瘫痪的逃生路线，加上火灾、核电站风险与物流崩溃。科学家推测震度达到7级的地区恐多达149处，可能导致约30万人死亡，避难人数达1230万人，并有235万座建筑物完全损毁。这个数字比2011年东日本大地震的死亡人数高出20倍。以下数据属于多家日本政府工作组与防灾研究机构基于极端情境下的模拟预测，属于参考数值，并非确切预测。措施、及时避难与震后救援等均可能大幅影响最终数字。静冈县震央临近区，强震及海啸双重影响，死亡人数预测超过10万人。爱知县人口密集与工业区集中，次生灾害风险高，死亡人数预测约19000人。三重县位于南海海槽直接影响带，海啸冲击显着，死亡人数预测约29000人。大阪府大都市圈内人口疏散与交通瘫痪可能造成较大冲击，死亡人数预测约1万人。和歌山县南部沿海城市受海啸袭击明显，死亡人数预测约65000人。高知县地形复杂与沿海狭长，海啸影响显着，死亡人数预测约46000万人。德岛县平原与山区交互影响，加上海啸威胁，死亡人数预测约41000人。宫崎县自然环境复杂，避难路径及资源调配较具挑战性，预测约39000人死亡。东京预计将经历强度高达5级以上的震动，死亡人数预测约1400人。同时，最新报告采用了第2种模型来推算伤亡人数和经济损失，那就是为地震进行半裂缝的设定，发生在预计震央的东侧或西侧。过去发生于18世纪安正地震和1940年代昭和地震，这些事件都是相继发生的，只是存在时间差。
本次模拟情景江镇央化分位和歌山县潮甲沿岸地区的东部和西部，并估算了每个地区的最坏情况损失。据估计，灾难造成的损失巨大，光是东部地区就有7万多人死亡，西部地区就有10万多人死亡。此外，如果在一个刮风的冬夜发生地震，建筑物和伤亡数字就更大。这还没有考虑连续地震的影响或重叠，但如果我们简单的把数字加起来，死亡人数约17万6千人，超过220万栋建筑物被彻底摧毁或烧毁。虽然这比彻底摧毁的地震要轻，但预计损失仍然很严重。另一方面，如果第一次大地震造成重大损失，在救援和恢复工作正在进行时，另一个地区再次发生大地震，将存在救援和医疗支援不足。虽然如此，估计也表明，如果在第一次地震后采取疏散等措施，那么即使大地震在一段时间后发生，损失也可以大大减少。当然，不同模型、情境假设与防灾投入变化，预测数字可能大幅波动。实际伤亡情形将取决于预警系统、建筑物抗震强度、居民避难反应与震后救援等多个因素。专家们还强调，尽管日本拥有世界上最先进的地震预警系统和抗震建筑技术，但面对频繁的地震活动，仍需保持高度警惕。特别是对于可能发生的强震，公众应加强防灾意识，熟悉应急逃生路线，储备必要的应急物资。日本地处环太平洋地震带，历史上曾多次发生强震，而每一次地震的余波都会对周边地区造成不同程度的影响。那么，这次预测中的大地震究竟会对亚洲哪些地区造成影响呢？首先，我们需要了解的是，地震的影响范围并不仅仅局限于震中附近。地震波会以震中为中心，向四周传播，其影响范围与地震的震级、震源深度以及地质构造等因素密切相关。根据最新报告的预测，这次地震的震级可能在7级以上，震源深度较浅，这意味着地震波的能量将更容易传播到更远的地区。对于日本本土来说，这次地震无疑将是一次严峻的考验。尽管日本的建筑抗震标准全球领先，但强烈地震仍然可能导致建筑物倒塌、道路损毁和基础设施瘫痪。地震还可能引发次生灾害，如火灾、山体滑坡和海啸。这些灾害往往比地震本身更具破坏性。比如2011年的东日本大地震不仅造成了严重的地震破坏，还引发了福岛核电站事故，给日本乃至全球带来了深远的影响。其次，地震对日本经济的影响也不容忽视。日本是全球第3大经济体，地震可能导致工厂停工、交通中断和供应链断裂，继而影响国内外的经济活动。特别是对于依赖出口的日本制造业来说，地震可能导致生产中断，影响全球供应链。此外，地震还可能对旅游业造成打击，许多外国游客可能会因为安全问题而取消或推迟前往日本的计划。南海海槽对日本的影响是多方面的，既有直接的自然灾害威胁，也有间接的经济和社会风险。地震的影响并不仅限于日本本土，由于日本地处亚洲东部，其地震活动往往会波及到周边国家和地区。首先，韩国和朝鲜半岛将首当其冲。虽然这2个国家与日本之间隔着日本海，但地震波仍然有可能通过地壳传播到这些地区。特别是韩国的釜山、仁川等沿海城市可能会感受到明显的震感，甚至可能引发小规模的海啸。其次，中国的东部沿海地区也将受到一定程度的影响。虽然中国与日本之间隔着东海，但地震波仍然有可能通过海底传播到上海、浙江、江苏等地区。特别是那些靠近东海的城市，如上海、宁波、舟山等，可能会感受到轻微的震感。不过，由于距离较远，这些地区遭受的破坏相对较小，但仍需保持警惕，做好防灾准备。此外，台湾地区也将受到这次地震的影响。台湾与日本之间隔着琉球群岛，地震波有可能通过琉球海沟传播到台湾。特别是台湾的北部和东部沿海地区，如台北、基隆、花莲等，
可能会感受到明显的震感，甚至可能引发小规模的海啸。台湾当局已经加强了对这些地区的监测和预警，并呼吁民众做好防灾准备。最后，菲律宾和东南亚的部分地区也可能受到这次地震的波及。虽然这些地区与日本之间的距离较远，但地震波仍然有可能通过太平洋传播到这些地区，特别是菲律宾的吕宋岛、棉兰老岛等地区可能受到地震和海啸的影响。当我们聚焦南海海槽时，日本山区正传来异动。自2025年2月开始，山口县北部2个月内发生了1300多次微震，震源从地下40公里逐渐上移至25公里。科学家推测，一种类似水的流体正从地底深处上冲，可能刺激活断层与火山。尽管这些震动尚不足以致命，却提醒我们，地壳的运动永远充满未知。正如能登半岛地震前，流体的移动悄然敲响了灾难的序曲。恐惧无法击退灾难，但准备可以改写结局。此刻，请您记住3个行动：找到离家最近的高地，确保10分钟内能徒步抵达；备好装有水、食物、手电筒的应急包，放在随手可及之处；与家人约定灾后重逢的地点，可能是某座公园或亲戚家。这些简单的步骤将成为黑暗中的生命线。南海海槽大地震的倒计时仍在继续，但30万人的死亡预言只属于毫无防备的世界。在东京的高楼、名古屋的工厂、4国的渔村，每一个人的准备都在降低这个数字。今天不是为了传递绝望，而是为了点燃希望。当地震来临时，愿您能握住这份希望，安然度过长夜。现在，请站起身，打开手机地图，确保10分钟内可徒步抵达的高地或抗震建筑。检查应急包，放入3天份的水、压缩饼钱、手电筒、药品，以及写有家人会合地点的纸条。因为防灾的第一步永远始于此刻，这些动作可能让您成为众多的幸存者。未雨绸缪，我们从中吸取经验，思考如何更好地应对自然灾害的挑战。好了，今天就到这里。如果你觉得有收获，别忘了点赞和关注。我们下期再见。